好像哦，就鼻子一样大。鼻子如果像妈妈的话，那就又比较好看。对，就可是像我手就像爸爸，妈妈鼻子很漂亮啊，很挺哎。照道理，洗过他嘴，他年纪还小，应该走的洗过啊，不洗衣啊。没有女主人的家，像杯子缺了一角，不再完整。为什么叫做死不下咽？我真的体会到。好，那个点像我女儿讲的，可能就是你真的是东西都变得很难吃，你真的很没味道，你真的很饿。可是不会，我不会觉得饿，但是你吃不下。失去的锥心刺骨，为了女儿只能坚强。妈妈后面没有给她的一些爱啊，我可能要慢慢去帮她弥补啊。努力成为更好的爸爸，但内心总对过去存有遗憾。给我他嘴，你都讲，还盖阮三个去到九州文化了，第一次全家出院。嘿，对，剩下个阿婆拢嘛中华、新港、鹿港了呢。三岁发烧，罹患小儿麻痹，陈爸爸无法像一般人行动自如。行慢不要紧，无定定我看风景愈多。店恁若行较紧，还是要匆匆过。工厂上班，靠劳力活养家，身体缺憾早已释怀，过不去的坎是亏欠。慢慢弄啊，你要知道那个诀窍啊，自己去进步。太太离开近两年，全力教女儿打理生活。就是说她是身兼母职，所以她必须要给更多的爱。对，但是他太多了。少了妈妈居中润滑，父女俩还在磨合。我会觉得说，你有时候可以不要理我，我会比较好。不然这样子，我会觉得压力比较大。你在外，爸爸还是会担心你。你不多说一句话，感觉好像说我没有叮咛到什么。尽管知道爸爸背后的用心，努力填补妈妈空缺，但思念的心不曾停止。我就会很遗憾说，为什么当初我没有留下来照顾他，我不能再多陪他。想念时偷偷掉泪，就很想看他，可是就再也看不到。伤痛需要抚平，道别课题最难，如今爸爸是仅有依靠。我是希望他可以身体健健康康的，然后到100岁吧，也不要活太久嘛，人生太那个了，就是对啊，就健健康康的嘛。给你，你还不就不要抓他的头。这些娃娃就是想说放着，然后可以陪爸爸，然后如果他无聊的话，可以跟他们讲话什么的，这样子。那回来的时候，但是会改在你庙呀。啊，拜拜前哦，祈求他会当安尼平平安安，安尼顺顺利利。陈爸爸单纯心念跟天下所有父母相同，过得好，爸爸就好；你快乐，爸爸就快乐。